他拉走啊！往下拉，小啦，OK。打45。跑下去！妈的，偷打人还想跑，剑拔啦！拉甲拉甲！往他右边，你干嘛？他连滑走了。他刚打到50。哦。哎，需要帮忙吗？哦，死光了。我需要 QQ。感谢您。您是怎样？来的很及时。请问这里是外遇台吧？吓小了，什么外遇台？讲话尊重一下哦。公三角。金甲，拿了这个。但是我没有大电哎，换一下。照一下。对了，有没有影片？怎样？影片干嘛？有啊，我的 YT 这么多影片，你想要我说有没有影片？快，那一部片可以看10几20次，这么好看的东西，真的欸，还不赶紧看，赶紧的。哦，传家宝，没东西看，所以才一直看。就不用这样说啦。YT 的影片是我自己剪的吗？不是啊，是阿华的剪辑师帮我剪的。超级赞！哎，怎么有人定偷跑啊？你今天还是玩新闻或者是那个机器人好了，这样可以帮我们加个神。哎，脚好酸哦，会有个圆的。接进来了。